儿都吃着带劲呢。我在网上看到了一个号称是肥牛最好吃的多盖，有兴趣吗？姥姥，没嘛兴趣，怎么做到肚子也变肥？有兴趣吗？够吧。肥牛煮熟，来点料酒，省得牛肉腥。没有什么比大肉更香的。深信小调料又更新了，一次更比一次香。这次不光是半鞋拔子香了，用臭袜子它都香。你快吃完饭去啊！红辣椒、青辣椒、蒜、辣椒、小辣子面之后，再放点大辣子面。蚝油、生抽、白糖走一走，漂亮。香葱、香菜都倒进去提香。看我跟你待时间久了，懂吧？懂。再戴上神奇手套，搅拌一下。太香了，这大肉片儿呀！一脸也够香，跟厨房里也见的。我那浇油弄的，我用这个花西子、蚕丝、蜜蜂饼补下妆就行了。你跟上次那不一样了，光咱更新是吗？人家也更新呀，小巧的一个方便携带。你看这边脸马上就不油了，粉扑不妆，这两边也不会卡粉，成分也很安全，不含花石粉。那花石粉好，要伤皮肤。那么好的吗？看看。哎，不是。意思没有了，没了。那你妈妈跟我换的，干毛巾，擦擦眼泪是吗？真没想到啊，这就还能坚持。肉料和肥牛打在一块，太爽口了。夏天肥牛别来涮火锅了，这吃的多过瘾呢。这事儿我就请你了。